实评书呢，它是一个艺术的统称，有的管叫说评书，是吧？也叫说书的，但说书这个范畴很大，评书啊就是光说，还有大鼓书，还有竹板书等等，这些都归到说书里。啊，要不就是配点道具，你像扇子、手绢啊、醒目啊这些哈，要不有乐器伴奏什么的。现在，那评书啊，它的关键在于评，评人情、评道理、评是非，是吧？它是要给你讲一段故事，但是在这个故事当中呢，有的时候有个小笑料，有个小情节，哎，能让人提提神儿，是吧？有点小佐料，还得恰当，还不能生搬硬套。说的内容啊不一定是正史啊，可以有演绎，但是脱胎换骨以后就更好听更生动。二爷秦琼一看，哎呦我的兄弟，一家人全到齐了，唯独缺少他。我娘方才跟我讲了，要找不着我这个傻兄弟，我娘就不能饶我呀。我娘太喜欢罗世新了，把经过都跟我说了。我这傻兄弟为了我们一家人挨了多少打，受了多少气。我奉沙俄政府库兹涅佐夫少将所差，我来见你。这表格是叫他给我捎来的，干嘛给你？叫你偏写好了，加入我们抗日先遣大团。那这么一门行当什么时候开始流行起来的呢？那你要说这话那就早了啊。咱们都知道东汉时期出土的有一个著名的雕塑啊，就这个击鼓说唱俑，这就是评书的最早的这个起源。但是有史料记载的还是从这个北宋时期吧，曲艺大兴。当时呢，南来北往的这些民间艺人们纷纷到这个京城卖艺，讲史的、说经的，满大街都是，啊，说白了就是讲故事啊，只不过内容不一样。到了南宋，出来一个叫史惠英先生，他呢经常到这个孝宗皇帝赵慎那儿啊做这个御前表演。你琢磨琢磨，一个说书的能熬到皇帝身边，那也算是祖坟冒青烟了，是吧？这也算是催发了这个行当的更加的兴盛。等到了元明两代，出类拔萃的艺人那就更多了。据说那时候流传下来的话本多达16种啊，说书先生那也是空前的吃香，是吧？咱们现在熟悉的啊，《水浒传》呢，《隋唐演义》啊，在当时呢也是红极一时。